江南，两汉一名。江南可采莲，莲叶何田田，鱼戏莲叶间，鱼戏莲叶东，鱼戏莲叶西，鱼戏莲叶南，鱼戏莲叶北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江南又到了适宜采莲的季节了，莲叶浮出水面，挨挨挤挤，重重叠叠，迎风招展，在茂密如盖的荷叶下面，欢快的鱼儿在不停地嬉戏玩耍，一会儿在这儿，一会儿又忽然游到了那边，说不清是在东边还是在西边，还是在南边还是在北边。再读一遍，江南，江南可采莲，莲叶何田田，鱼戏莲叶间，鱼戏莲叶东，鱼戏莲叶西，鱼戏莲叶南，鱼戏莲叶北。